咳嗽是偶尔啦，偶尔没有时常咳嗽啦，是偶尔是可能吃错东西呀，或者是人比较累的时候就会咳嗽咯。像我妈妈也是会时常咳嗽的。所以现在就是查青草药膏，它会感觉比较舒服一点。你怎样查的？那个咳嗽？也是一样放在果摘。放在果摘然后也是会擦一点在这里，因为它会比较凉嘛，所以它会比较舒服。要不然它就会咳到呕啊。咳到呕也是蛮厉害哦。因为严重啊嘛，咳到会伤到里面，所以很辛苦，所以会呕。所以说如果咳嗽要放在哪里呀？OK 吧？加上我补充一个。在脑片。我脑片，我的。聽下硬嘅嚇。我哋啊。OK， 所以嚟講，你頭咳嗽嚟講咧，有三個部位攏會使行。頭一個暗本嘅位置邊，肚仔裏，加你腳底。肚仔咧咯，入面我嘅腳到嘅腳底嘅，一腳底嚟講咧，後部咧停咗起來，進效果，咯，OK。